欢迎收睇曲线音乐节目《劲曲金曲》，我是崔健芒 I'm Angle。事不宜迟，即刻为大家揭晓本周劲曲金榜。有传呢位港姐级歌手花咗一个月时间去菲律宾深造学士学位，但系到底学咗啲乜？佢就话要先了解一下，然后了解多少少，然后再了解清楚，到了解晒成件事先可以了解一下件事。第十位新上榜有木村诗贝嘅 Get Degree。我不要你发誓的某 degree， 买 degree。上榜三个星期，呢位歌手继续提醒大家，有加工肉唔食，最大恶极。知癌嘅嘢，佢知啱噶啦。第九位，越癌越爱，盘菜形子。小友台因为迟交罚款而被罚款，情况就好似你做亲嘢都打烂嘢，所以罚你做多啲嘢咁，真系好合理。第八位，极品如亚视永恒。亚视会永远都存在，罚款冇交，难道要罚抄？民主女神李诗烟最近杀入网媒界，搞咗间根正苗红嘅汇传媒，令到闭台嘅首席麻甩佬东方星都忍唔住频歌记 CD， 应征外国主播一职。第七位，李诗烟的时间，东方星。用我小诗烟的时间倾几句，浪费了几我我的身形，你对小腿还未算太巨，而你似看穿我扮样看，笑我姿势未纯熟，淋下烟啲酥浸嘴。全靠齐恩嘅掌声鼓励，令佢母亲嗰副嘴脸可以永久保存喺大家嘅脑海入面，实在系孝感动片。第六位，继续有容齐恩嘅《世上只有龙虾好》。同 friend 只话 feeling cool，你却要我有先缩返我不负，唯恐我并未得到浓烈亲抱。Oh, I f you。 所谓劲曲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，所以呢位歌手都不敢怠慢，马上返屋企继续温习，令到呢首上周冠军歌今个星期回落到第五位。测无厌，主唱谢小琪 F 繁忙儿童合唱团。跟那抹薄嘴，我不会吃落去。默书小册考试知者，老师想我撑无趣。我痛恨成熟到不靠老豆赠送问句，自觉地去造句，仿佛小食饮汽水。临近区议会选举，一众候选人又是时候落力落区，努力努吹。第四位，有呢首崔议员送俾选区居民嘅《吹》。一吹再吹，只想交通灯延长多三几秒，民望多么紧要，你是霸权目标。一吹再吹，追踪一些区域内聚师奶选票，蛇和仔不缺少。有了票过四年后知再办笑。开讲又话整得么冇鼻歌，而冇鼻歌就要听下呢首鼻歌。本周季军歌依然见到呢位医学美容界歌手嘅身影同埋鼻影，真的鼻子，鼻子长。人中有特殊变异，人中有特殊变异，能改变你的八字，能改变是八字，能演变动人肚子，我帮你做靓肚子，求献身为护女士。听日就是世杯外围赛港中大战的大日子，冇假放，但是好似有啲作感冒的你，准备好戏脚未？本周亚军歌年度之波，谢安琪。尘肺
曾擦走过的走位，琴底杂齐高矮，不动也不细，不输气势。只要有心，人人都是炒神。一家面两家，两家面四间，四间面八间，八间之后上楼，上楼咪再集资咯，跟住炒工下咯，加埋劏房一笨。虽然我明就唔系好明，不过听落就好有计啊！本周冠军歌有请真 Rubber Band 为我哋演绎呢一首有炒无类之歌《发达号》。住进了康山，炒贵贝沙湾，楼价从未想佢减，就赚到了，就能赚到了，终会踏足九桃山，又买下青衣，不会变乞衣，赚完更要去食肆，若炒高某个工厂区最靓地点，注定发多一片。这发达航线我都走惯了，做本我继续狂放，又做出了南岸，做客被埋葬，旧社区又活化几趟，豪宅汤八房再炒卖，自动看透那桶金，重量我嫌唔够，向着市场狂走，住进了青山，炒贵宝福山，店价从未想佢减，就赚到了，就能赚到了，终会认识到离散，换个贵 LV，天字兔算知，食鱼生要最大片，若炒股更发，等港股跌到万点，上路去再赚钱。